今天又撕了一天包裹。被雨淋了，这个雨下得好烦，还没等我码起来就下大雨了。阳光，吃不完了。抽回去喂猪去。发芽了，还是个嫩的，拿来煮了吃。放到这个肉里面煮。这是前几天捡的干芭蕉，放到冰箱都好几天了，都干了，拿来炒了吃。撕好了，现在放上盐，放水，用盐水泡一下，里面的渣渣全部舀出来。最喜欢吃烧包谷了，切这个青椒，要剁碎了。洗干芭蕉，终于洗好了，太难洗了，洗了好多遍。包谷烧好了，太棒炸，太香了。哎呀，这面烧了有点糊了，太大糊了。再放青椒，还来干芭蕉倒。好，什么调料都不要放，放点盐就行了。起锅了，有点少。放上糖油。哪个吃干芭蕉？我吃。拿过来，来我给你说。
没有吃大鸡蛋。